今天让我几个妹妹尝一下海南本地特色椰子包，我们等了两天，今天才买到手啊，太难得了！让我妹妹尝一尝椰子包。椰子种类这种，尝一尝，赶紧尝尝，好吃呗？好吃，好吃吧？嗯，椰子，看到了，看这椰子包，我们昨天也是一天没买到，然后今天买到了。好吃，好吃的，太不错了，味道。椰蓉还有椰丝呢，椰蓉太甜了，就适合吃那种甜食物的，对。真的太好吃了。吃完椰子包，我们来吃新疆炒米粉儿。还有这种小烤鸡也特别好吃，因为晚上夜市的时候有，我还白天买不到。还有刚出锅的油香，特别酥，特别热，特别好吃，特别酥。大内点的是炒年糕，我们点的是炒米粉，把这油饼子一泡绝了。哇，这个是炒米粉，继续嗦粉。果然新疆女孩到哪儿都想着吃新疆炒米粉、炒年糕，真的是大爱呀。其实这个米粉也差不上不正宗，真的挺好吃的，也跟新疆很多的店面的味道都差不多。其实能吃上都是算我们运气好。米粉就是稍微的软一点，其他的很 OK， 挺香的。大口喝，大口吃，这才是我们的 OK。